里面我们之前有做过，VBA 里面是做了那个什么，做就是我们的这个按钮啊，这个按钮的话是就是叫光弧自串，光弧自串这个，那它跟光弧自串底线公式有什么不一样？就是输出结果不要是公式，那只是说了，当然一样哈。如果假设你不会写这个程式的话，那有个简单的方法，就是直接把这一段程式有没有光弧自串？那里面基本上就是去寻找用 VBA 里面 Instruct 哈，去寻找前刮弧的位置，好，然后跟后刮弧的位置。最后如果假设 A 不等于零，什么叫 A 不等于？就是当它有刮弧的时候哦，不等于零的意思是说，如果找不到刮弧，它回来会是零。所以呢，如果等于零的话呢，那就不做取得资料的这个动作，直接跳过。哦，所以没有刮弧就跳过。有刮弧就取刮弧里面资料啊，帮我放在哪里？放在这个储存格里面。那这一件事情哈，如果你不会写一样，把它这一段程式码复制一下，贴到那个 ChatGPT 里面哦。我刚刚已经贴过了哦，这边已经贴了 OK 哈，就是我贴上之后说，哎，帮我将那个 VBA 程式转换为 QAS，然后冒号，然后呢就把刚刚这一段程式码贴上。贴上之后的话呢，它底下就帮我写出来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copy 一下，好，然后把它贴到哪里？我刚刚已经把它贴到这个地方，然后你们比较一下哈，其实到底有哪些地方不一样？反正以后你把那个哈两个语言里面哈不一样的地方抓出来，你就知道该怎么转了。也就是说，一段时间之后啦，甚至你不用 ChatGPT，我想慢慢你也可以抓到要领了。你会发现哈。它开头一定会先取得一个序，有没有？这个序的其实就工作表，哪个工作表？但是哦，VBA 好像不用，为什么？VBA 其实就如果你不跟他讲哪个工作表，他就默许你目前的这一个啊，默许哦，OK。但是那个什么，Google 试算表没有默许这回事，他一定要你一定要告诉我哪一个工作表，不然我没办法帮你处理，OK 哈。所以比起来的话，我觉得 VBA 好像稍微精简一点。好，那回圈叙述这个刚刚讲过，有没有？这个跟这个叙述哪个比较简单？好像这个似乎简单一点点，反正就跑回圈。那接下来的话就取得 A 跟 B 了，我看 A 跟 B，A 跟 B 就这个。那再来的话，其实哦，你可以比较 Instruct 有没有？在 VBA 里面呢，会用到一个函数叫 Instruct，可是呢，在这个叫 JavaScript 里面哈，它换了一个函数叫 index of，有没有 index of，就是寻找的意思啦。啊，所以其实大体上也差异性不大哦，只是说如果你假设要用寻找的时候，一样要把那个哪一个储存格哈给取得，所以你会发现取得哪一个储存格，它变成一定要写成这样子，哪个工作表取得。哪一个储存格？啊，储存格它不是用 cell 哦，它是用 range，哪一个储存格里面的 value，好像感觉有点麻烦啊，不过没办法，反正你就习惯一下。那如果呢，if 哦，a 不等于零，那底下如果假设换成JavaScript 的时候哦，特别注意哦，那 index of 找不到的话是负一，啊，如果找到的话就是那个位置哦，OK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它比较贴心的，它除了 a 不等于负一之外，哈，它还加了一个 b 不等于负一，也就是两个条件。那你会发现这个 and 还蛮妙的，它是中间两个 and 哦，所以如果假设你要写 JavaScript，那其实啦，理论上应该上面这边应该改成这样 and，如果是 VBA 的话哦，实际上应该是要写成这样子，有没有？b 不等于零。哦，两边才会 match 啦。不过我觉得这个 ChatGPT 好像似乎蛮聪明的，但是有时候也聪明过头。其实这个杠跳应该也可以啦。哦，理论上我因为我这边没写嘛，哦啊，所以他写了，他但是算是什么画蛇添足吗？好，不管哈，好，反正啊最后把里面的资料取得的话，那这边一样哦，用 set value，然后把资料取得。OK，那我们来试一下。把这一行复制，那一样贴到哪里？贴到我们的那个 App Script 里面，好，把这个贴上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其实都没改哦，OK。然后呢，直接再来就是直接在已经有个 function 了嘛，哈，
再来，如果我要 run 它的话，那我一样在这边插入一个按钮，水绘图里面，然后呢再增加一个按钮。那按钮一样用圆角的好了，然后拖拉一下。啊，这边的话呢，名称就给它叫做这个好了，刮胡自串哦。OK， 然后把这个点两下贴上，点两下哈、哦，然后贴上。那对齐方式如果跑掉的话，这边有个对齐，字中一下，哦、然后字的大小啦，还有相关的部分再把它设定一下，比如底色一样换成黄色好了哈、哦，然后字的颜色的话，把它改个红色，放大一点点哦，然后出题好了哦，好，那这样 OK 之后储存，它一样会产生一个按钮，按右键移到这边来，让它对齐一下，好、哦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？把它移到这边，让它一样大，大小你会发现它一样会可以让你对齐。我觉得这个还蛮贴心，上面如果对齐，它会出现右边有那个有没有两有没有这个对齐的符号。好，啊最后的话一样就是把它指派一个这个名称，就是叫做刮胡自串，所以它会自己去方选里面找有没有这个名称，有的话呢会自动帮我连接过来。我先清除掉了 ，OK， 清掉，好，然后再刮胡自串。不过它好像有点慢呢，哈、哦。那最大的差别是哈、哦，刚刚的刮胡自串底线公式得到的结果是公式的结果，可是哦，清除一下，这边得到的有没有？哎，有没有发现刮胡自串这个是公式有没有？那这个的话得到的就是它最后的结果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哈、哦、它找不到刮胡，它就跳过嘛，所以里面什么都没有，空的。那如果有刮胡，他就抓前刮胡跟后刮胡里面的资料，帮你放在这里 ，OK 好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好了哈。那今天至少哦，就是把那个151刮胡中自串哦，记得哦，多加一个 GAS 的工作表，本来是聚集嘛哈，你就把这个复制过来，哦，然后改成 GAS， 好，那并且呢，试着真就是利用 ChatGPT 帮忙转换。转换出三个方选，好，这三个方选，然后跟三个按钮 ，OK， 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好，那从这边可以看到了哈，就是以那个 VBA 转成这个GS 来看哦，这个 ChatGPT 真的可以帮上不少忙哦，这一点应该是毋庸置疑的。那你说只有这个吗？其实我觉得不止哦，还有很多、哦。像我之前也曾经用过，像把 VBA 转换成 Python 的，因为现在蛮夯的一个程式语言叫 Python 哦。那一样哦，可以把 VBA 转成 Python。如果你不会写 Python 程式语言的话，一样转换，一样可以产生我们要的那个结果。哦、OK， 那这样的话可以大大的节省你去。想要怎么做的这个事情呢、啊？哈，那我刚刚有提到，也就是现在很多的那个比较初入门工程师，他可能很多程式不会写，但是他会用 ChatGPT， 我觉得有的时候反而会做的比资深工程师来的更好，因为资深工程师可能不见得一定知道，这个 AI 要怎么用了、啊、哈，所以，只要把握这个新的工具哈，有时候可以。让很多事情本来复杂的变简单，好，试试看哦。